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曹峰，现在去修台冰箱啊。客户说过年回去的时候还好好的，回来之后发现这个冰箱冷藏室就没有反应了，灯也不亮，也不能制冷。我们一起过去看一下到底是怎么回事。就是这台电冰箱，松下的变频风冷冰箱。我们看一下它这个显示屏，上面的冷藏室是没有温度显示的，变温室跟冷冻室是正常的。把门打开看一下冷藏室的照明灯，也是没有反应的。像这种故障到底是怎么回事呢？其实不是冰箱的问题啊，而是客户设置错了。如果冷藏室没有显示温度，或者是显示一个 off， 那代表冷藏室被关掉了。我们只需要重新调一下就行了，不需要维修的。这个冰箱之所以这样，是因为客户把模式设置成了假日模式。我们可以长按菜单键重新进行设置。现在已经进入设置界面了，我们再按一下下方向键。在这里我们可以设置冰箱的工作模式，按中间的菜单键是用来取消或者确定工作模式，按上下方向键是用来选择工作模式。这里我们选择到假日模式，然后把它关闭掉就行了。这个假日模式一旦开启之后，冷冻室还有变温室它是会工作的，但是冷藏室它就会停止工作。模式调好之后，我们按方向键选择下面的锁定，按下菜单键确定就可以退出了。可以看到现在冷藏室就有温度显示了。如果我们想调节温度的话，可以长按菜单键，进入设置之后按下上方向键，就可以选中上面的3个温区，然后通过菜单还有上下键对这个温度进行调节。冷藏室重新打开之后，我们再看一下它里面的照明灯，现在就可以点亮了。这个机器没有什么问题啊，就是可能用户不小心按错了，把设置弄成假日模式了。